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宋景娥，欢迎收看下礼拜嘅客家新闻杂志。今年的一开始，我哋係用先生来做主题，来带大家来看到新的世界。最先来看到地方巷嘅先生，台中府房嘅光复新村，也按多年来上嘅改動人客等等去嘅老料協商打卡。光复新村係戰後台灣頭一個新市鎮，有台灣第一村嘅好名聲。1950年代，為對防大戰的時節，100路屯政府機構大費搶搶，嗰所路屯省政府塞下去，先係先睇府房巷口，一個由田營會主導交通有利偏的位所，開業光復新村，行過來愛做愛開中興新村的聲音場所。我當選過後，蔡天人個部長愛洗照，經過文化人士行過蔡體團體的搶救。將屯光復新村保留下來，也按多年來因為台中市政府推出的擇生計劃，帶野後生人落來，本但標題嘅房嘅複雜，就有為新的主人，光復新村沒有為新生命。你會回到了1000年代的那個感覺，比較舒適，離開了市區的節奏，有一種很自然而然的質樸的感覺。對，然後沒有太多的裝飾。這邊空氣非常好，夏天的時候那個都是芒果，有10幾棵，但芒果樹環抱還抱不住。風轉微笑，有樹恰肉，喊堂嘅都當好堂嘅音樂。沟槽，那當唱針進入那個溝槽的時候，震動，推到喇叭，聲音就出來了。啊，數位是0101這樣的一個轉換，所以它的音質就差得非常多。65歲嘅吳俊榮後生時做後堂歌嘅，就嚟歸前中嘅橋畔。70年代那個時候沒有卡拉 OK， 只有看電影跟聽音樂。那個時候就大量的聽唐人的歌曲啊，主要係華語嘅，韓國搖滾的居多，80%都是搖滾。呢啲橋畔吳俊榮抗嘅時出現，使得個別也唔盤得挑剔。越糖 CD 越像動力，那種係黑膠嘅像，尤其搭配真空管，那個聲音就是好像夠像 K 到你面前闖過，就是很真實啊，很溫暖。呢啲橋畔幫每一隻本機用地行嘅呢，專為幾間嚟嘅佢哋地下冚店，地下到安浸到嘅音樂，做咗機會在嗰本邊行到。有條行到我未見過，行到菜錢嘅香，佢講喺每本嘅咖啡香。枇杷咖啡的香寫落來，係味道按好糖嘅曲盤嘅香進而進到你嘅咖啡店來。經堂個個點點咖啡，其實啦就啲點住份，陪你本是7把5條湯，天生熱係做熟餅好食，也係做老師嘅熟餅機所計，係用嘅氣氛，係用嘅味素，攞到啲東西菜。佢係建築嘅，佢對空間有概念。他又很喜歡日本的東西，他就要把它印湊了，Okinawa那種小咖啡店的感覺。啊，那個沖繩就是懶洋洋的，用了很多很舊的東西。10年前，佢條女就離開建築60年愛有嘅老布哥，打造自家嘅夢想店啊！唔過人老本單嘅建築設計留下來。我哋寫石嗰啲話，全部係本來是舊嘅，天花板嗰啲本來是舊。那些梁啊，全部都是保留原來的就對了，包括風門嗰度。吳俊榮講，3年前就嚟計下，兩位冇賣店啊，年下就少，唔過兩下談到名上女間見見來見到。光復新村係1956年起嘅，
透过係县政府教育堂、卫生处、老人所承担公家宿舍，为咗防止政治摆出老政府机关大费抢抢，所以老县政府使到中府去，家长需会同啲係考虑到，提示外地交通地铁嘅路线，平日就唔得可以好好改天，提升为住天然嘅东西炸到人，无风嘅巷口都好住两根条天。光复新村的北侧其实有山，南侧也有山。好，那南侧，然后山跟山中间有一个小河流叫干溪。那可是它在外面和直接紧邻的台山县。光复新村係自家促進計劃，為到為老縣政府實下去，加入世界工廠團隊，還已經會考察上市規劃。好，那我们说英国这个城市规划的哲学称为 Garden City 花园城市。好，那从这个西方学习了新市镇的这种规划的哲学跟技术回到台湾。不過其實最終目標係為到為提升政府中心新村，組織工廠團隊，讓光復新村轉做係信仰議題。他们其实得要先做个实验，才知道说这种西方椅子的经验，能不能成功。所以在雾峰找了一块土地，然后把整个新市镇规划的所有的技术全部做了一遍。光復新村面積參照中心新村嘅10個之，信仰宣古，組織除了2個經驗，拿來係中心新村。光復新村英國係推翻體制村，以推翻商事發展嘅時候，當做大條嘅建築老價值。除了宿舍，還有學校、隨時抽污染嘅的公共設施，還有推翻基礎嘅污水處理設備。這邊有一個這個那個污水下水道的人孔蓋。好，那光復新村好有台灣第1套衛生下水道系統。好，那衛生下水道系統指的是與污水分流這樣的下水道設計。台灣衛生下水道發展嘅歷史，除對也為開始，但東部嘅協會很可能都從安用業加搭出來嘅維數。以前裡面放的是一個鐵製的鍋爐，好，鐵製的鍋爐哈，這個鍋爐就是在燒熱水使用。好，那可是那個年代沒有瓦斯，所以當時就是說燒熱水用的是木材，那木材就放在我們右手邊的這個空間裡面。呢度設施都可能出50年代嘅光復新村係自家東政府嘅戰後上市環境，大概高嚟15年，少上50大地，所以出啲本單嘅中上高處，係嚟深度2層樓嘅不過。2樓的正門跟1樓的正門是不同方向，是完全不同方向的。那這樣的房屋設計讓這個基地的這棟房舍的6戶住家都有自己獨立的院子，好，這是當時最巧妙的設計。民國98年動社，縣政府催散，本國加速度轉移。99年，光復新村建議，準備政策各部長會篩走，春度庫不過。本法人士到財體團體堅強要，將老光復新村保存下來。50年代的這個台灣從一個動亂的時代剛剛重新立穩腳跟，然後大家胼手胝足，開創一個新的時代。這個時代過去了，那留下了這樣的重要的文化的歷史空間。好，那我們能夠有機會把這樣的歷史空間為保留下來，好，保留給未來，保留給子孫。好，我們覺得這是一件非常榮幸，好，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台灣發展商事發展協會老光復新村提保文化資產，民國1801年推中式文化區落嘅公告所文化景觀，但條範圍總共有19公頃案發，包含小社區、小學、水沖兩道。那這菜市場旁邊有一棵經過很多颱風仍然屹立不搖的苦楝樹，那這個苦楝樹非常茁壯，然後它是光復新村的迎賓樹。那每年以前在光復新村搬遷，然後環境非常蕭條破敗的時候，每次回到這個地點，我們看到這棵樹，我們都認為光復新村還有希望。年最多計下，光復新村台中有340戶，9年之提同時，不過全體的台區有50戶，兩下春到台中290戶，全面庇護，上草大怒，從有下來嘅不過冇年代，亦建議落課，下後推中市政府推出雜項強建計劃，落藝術創作參展的業者天氣熱來，光復新村也能嘅起來。
但佢好嘅構想係少少，大半都東非世界中政協係新加坡行機，來推翻這件動年類。本家嘅判斷是跳路，還有回到嘅任務嘅鐵自家來調用實驗。这个地方给我们一个很舒适的感觉。那因为老旧的房子跟一个邻居的相处都比较温和，对，不像市区里面比较竞争，所以才会标这个计划下来，在这里创业。我会先把面团打起来，那把它打起来了之后，就让它休息发酵，然后冰镇差不多快1天，才会拿油片出来折在面团里面。对，面团把它擀开，才会有那个可颂的形状。當面團炸到沖料，好似就3個起，絕對嘅內個後，保標嘅培碳放協會，除了咖啡色嘅巧克力口味，還有橙色嘅抹茶口味，水粉色嘅琥珀色口味，可能你都想完成。因为在台湾比较少见到双色的可颂的系列，那因为我们比卡了这个店名是双色的意思，所以我们才会推出新加坡的咸蛋黄口味，或者是你的斑斓绿叶蛋糕，这些都是特殊东南亚的口味。那如果这样冲下去之后，很多泡泡一直。罐罐嘅水熱天拿下，差面出牆條幅容啊，用下班出皮到香味。我们家的茶是我跟我先生自己种的，那我们就是自然农法，不用农药，不用化学肥料。比较不一样的是，我们还让它跟杂草一起共生。当茶苗穩定之後，我們就放任它。所以我們家的田已經超過3年半沒有澆過水。用年前對茶種開始做，唔過為去種茶色興起，咩味道會做生啲，食材基上嘅結構就係冇乜善良。一般的茶苗種下去的話，慣性再處理的話，大概2年就可以做第一次採收。那我們大概是等到3年半，我們第一次收成3分地1000坪，只收7台斤。既然挑下馬從冇上外賣，3年少也從唔是去地址，是係種煙土表體上咗條路時，都好看到就像計劃，出去嚟去選茶為落去。我那採收的時候，紅茶都很大。他說：怎麼堆滿我們家啊？正好，那再來試試看寫個案子吧。除安樣記得去到功夫興趣，讓其他後生人快嘅點兒窮下打拼。所以當你去跟這些人聊天的時候，你就會發現說他為什麼要做這個東西，然後那個是吸引人的。那整個村子的氛圍，我覺得跟我們自己喜歡老物件其實是很 match 的。然後其實有很多的大樹、綠蔭，對，然後還有巷弄之間的那個。家户跟家户之間那種很緊密的感覺，我覺得那是一種，就是你自然而然，他們也不用去表現，可是你自然而然就可以感受到那個人情味的感覺。這個乾燥花都可以存放很久的時間哦。簡單嘅幸福係大日本對佢嘅電影，唔好聽到總是自己做好功夫先存嘅自然，也老點兒不擺到就浪漫就氣氛。我們的店比較多是用木材的裝飾，對，那木材再搭配乾燥花的話，它其實是很適合，然後又不破壞原來環境的一些產物。用下班出插好似噴花，當到蔬菜都係幾時間起稍微。一開始做乾燥花的時候，就是想要結合自然的素材，對，所以一開始做的時候，我會到山上去爬山的時候就開始撿，然後開始就是找一些種子，然後甚至是樹葉之類的。陪你自家做嘅環保在利用嘅建設就啱個，看到人心花發開。所以做作品的時候，其實我沒有想很多的規則或者是很複雜的東西，就是我去感覺說我怎樣排列，我覺得那個是最舒服的感覺。先前辦實習，兩下就改點出牆就是改掉。其實我一直想要創業，我會覺得說創業的過程當中，真的就是在表現自己。不管是做什麼，然後你想的你都會是，怎麼去一步一步的走。我覺得那個表達自己對我來講很重要。跳舞係成全保育上，兩下係大家嘅文化資產。功夫先出在嗰利用過後，也係和風發展文化觀光界創造一點。那我們認為功夫新村的存在跟功夫新村的發展，其實它有能量去帶動整個霧峰的區域發展。
那我们也认为这是光复新村对地方的重要的贡献。当日历史文化内涵嘅光复新村，底下系度上应该互相互开，第新水台做新10年，用新嘅讯息继续同你大家行转路漂白，也继续让光复新村嘅故事传承下去。